位于中国大陆以外地区的用户，请点击影片下方描述里的链接进行注册，然后透过 Google 账号快速登录，购买套餐时记得使用折扣码 WANNA 获得优惠。无论是 listing 还是广告优化，都需要围绕关键词展开，所以构建一个精准且有效的关键词库是必不可少的。关键词挖掘是关键词优化过程中非常重要一步。来到卖家精灵关键词挖掘页面，输入产品核心词，就能挖掘到与这些产品相关联的关键词及长尾词，并按照相关性从高到低排序，挑选出与产品相关度高且搜索量较大的词，创建关键词库。后期用来优化自己的 listing 文案或 PPC 广告，也可以用来寻找细分市场。另外，还可以使用拓展流量词工具，输入优秀竞品的 SIN 就能批量查到他们的搜索流量词，用来打造自己的精准关键词库。